地发生吧。你疯了，我真的想开。我真的。你怎么开心？哈哈哈哈哈哈。感觉神神秘秘的呢，我的天！哇，这是啥？这什么呀？感觉有点吓人呢。哟！又到了推理环节了吧？我的妈呀！哎呦，好吓人！坐吧，来，在哪儿啊？这里都有名字，有名字，来吧，坐吧。雨琦，你在这儿，程程在这儿，我们旁边还有这个。欢迎各位来到奇幻游戏的最终关，考验智慧的红桃关。在这里。一场红桃 K 的棋局正等待着你们。这什么呀？什么意思？这是一个棋盘。哦，棋盘。你们当中目前有三方势力彼此纠缠，在这个关卡中，从始至终，底牌都是红桃的玩家，你们代表着红桃阵营。在黑桃关卡中，底牌变成黑桃的四位玩家，构成了这个关卡的黑桃阵营。而你们一直关心的今天的第三方势力，他们从最开始就隐藏了自己真实的底牌，混在你们当中。这个阵营就是。阵营的玩家有两位，一位大王，一位小王。之前他们身份牌一直变形为红桃，混在你们之中啊。而此刻，他们都亮出了自己真正的身份底牌。所以接下来这场红桃 K 的棋局，就将在红桃阵营的五位玩家、黑桃阵营的四位玩家以及 Joker 阵营的大小王玩家三个势力之间展开。在正式开始前，请各位玩家先前往后面的独立房间，再次确认自己的身份底牌。哇哦，搞得这么复杂吗？始至终是没有变化的。请各位玩家入座。各位玩家，棋盘上有一双捧着钻石但却被束缚住的手，就是这场棋局的棋子。扑克牌中勾圈 K 分别代表国王、王后和骑士。在这个棋局中，棋子的每一次行动回合都需要国王从剩余的玩家中选出一名王后和一名骑士。国王和王后分别从方向牌堆中抽取两张牌，选择一张放弃一张交给骑士，骑士选择一张打出，打出的牌就是本局棋子前进的方向。哦，这个帅啊，好酷啊，这个
如果骑士最终打出红色的方向牌，棋子会沿着红色标记向红桃方向前进一格，如果打出黑桃牌则向黑桃方向前进一格。打出 Joker 牌，棋子不仅可以向 Joker 方向前进一格，还将触发大王玩家的技能。大王玩家可以挑选任意一位玩家，将他的身份底牌转换成为一张小王牌。 Joker 阵营的势力会扩张。哇， Joker 好像赢的是更多是吧？那说实话还蛮想加入 Joker 的。凯哥你就是 Joker 吧。棋子最终到达哪一阵营的目的地，那么这一阵营的玩家就是今天的获胜玩家，所以决定权在骑士手里。国王要选择你最信任的人是骑士，就立场跟自己是一样的人。棋盘上还有五个放大镜，当钻石棋子走到这一格的时候，此时的国王可以选择一名玩家对他的阵营进行检查，就可以看别人的身份呗。语言渣啊。当棋子到达深色区域之后，每位玩家手里拿的这根玉石权杖将各有一次否决权可以行使，用来推翻国王的组局。接下来请你们派出一位成员来进行抽签，抽到的这一位成员就将成为今天的第一位国王，之后是按照顺时针的次序依次轮流当国王。居然跟钱没关系。对呀、啊、天哪，我前面那么努力。我来。有请。这个无所谓嘛？这无所谓啊，反正就抽谁来第一个当国王，好吧。抽完了，马伯骞。 Congratulations。 咱的位置真的很吃亏。那我得隔十一个之后才能当国。那我们红桃 K 的棋局马上就要开始，希望你们在这一棋局里可以明辨是非，有所收获。棋局现在开始。请国王选择王后和骑士。王后不一定非得是女的。我晓得哥，我但是的确选人也能看出来问题哦。王后张大大，然后骑士 baby 姐。行，我去了。我是骑士的。我去了。好明显哦，你们三个人都是一个阵营的。他连犹豫都没有犹豫，直接选了他们俩。请国王、王后和骑士前往各自的房间。哎，这个好玩，走了。请国王抽取两张牌。第一张，第二张，请王后抽取两张牌。随便选吗？什么意思啊？不是，是抽吗？哦，是抽。请国王和王后选择一张牌，投入出牌口，交给骑士。两张都是黑，黑桃，没有一样出牌口。请骑士前往出牌间，做出最终选择。哇，好紧张啊！这个我要怎么翻牌吗？
一个红的，一个黑的，那就选。骑士的选择是红桃。哇哇哇！哦，请三位离开房间。这就比较明显了吧？啊。那 baby 是红桃咯。来吧，说说吧，里面看到了什么。我们进去之后我是抽牌嘛，它是一个大的牌面，抽出来有两沓，然后我不知道，我就随便拿上面一张下面一张，一张是黑桃，一张是红桃，因为我是红桃阵营，我就直接选了红桃，红桃塞到出牌里，黑桃丢到弃牌里，我就出来了。我想说我刚刚看到的其实是一张红一张黑。哦，小马呢？你拿到两张什么牌？我确实，我抽到两张对我来说是不利的，所以我非常希望你能够抽到一张红的，所以你走的是对的。哦，就你还是给了一张黑牌。对，就是确实我抽到两张黑的。哦，你不得不打出了张黑的。没错，两张都是黑的，怎么可能呢？对啊，有可能，因为你是盲抽的牌。运气这么好，抽了两张黑。不是，因为我也。我暂时信你吧，因为你状态真的很真。就。接下来，凯哥将担任下一位国王。但是你不能从刚刚进去的三位当中挑选王后跟骑士。哦，你可以尝试我。那我选李晨和老沙吧。那我俩是啥身份啊？你是王后。我王后。你是骑士。王后盲选哪两张？我愿意当骑士来证明我的清白。他想当骑士，请国王、王后和骑士前往各自的房间。哥，你想当骑士来改变棋局吧？我觉得凯哥很紧张，凯哥特别紧，刚才凯哥的眼睛都在抖。有什么可紧张的？凯哥太紧张了。请国王抽取两张牌。哇，这么多牌。好，请国王选择一张牌投入出牌口，交给骑士。请王后抽取两张牌。请王后选择一张牌投入出牌口，交给骑士。请骑士前往出牌间做出最终选择。骑士的选择是黑桃。啊，你看，我就知道。一二，请三位离开房间。先问骑士。骑士是谁？骑士先发言。我骑士先发言吗？对。我不想听骑士先发言。凯哥很开心啊。不是，你们说我是啥？好开心啊，你个黑桃。不是，你们说我是啥？黑桃。你们说我是黑桃啊？你不是黄就是黑的。你一会儿听吧。我先说一下，我两张都是黑桃，没得选。我没办法。沙哥不满意。凯哥，我一张黑桃，一张 Joker， 我只能选黑桃。如果他出了一张 Joker， 那就是 Joker 那边会多一个人。不是 Joker 的话，不会选 Joker， 这个是对的。我不可能选 Joker 吧？沙哥来，你抽的啥？一张黑，一张红，把黑的扔了，把红的给了骑士。
但骑士说他收到是两张黑的。我是两张黑，说谎吗？你俩里面有一个人在撒谎。我再告诉你们一下，我没得选，两张黑牌，六角星。我觉得沙哥是黑的。那沙哥，我问一个问题：当你听到最终方向转向黑桃的时候，你的心情是什么样的？我的心情就是想揍他们。沙哥绝对是黑桃。你这个回答就是太夸张了。沙哥慌了，这种游戏真的不能再玩了。我们已经摸清了对方的套路，这个太熟悉了。凯哥、沙弟，你们俩明显是坏人，尤其是你。我从哪儿看出来的是黑桃呢？我觉得，因为黑桃之间是知道的。你们红桃的有的不要被别人带了节奏，这个时候你们红桃，那你是你们红桃。沙哥，沙哥刚才说你们红桃，一群糊涂蛋在这，一群糊涂。哎呀，我。接下来我们的国王轮到雨琦。请国王选择王后和骑士。我不能选他们了。对，我们现在不能选择上一轮刚刚的这三位成员。如果你是红桃的话，应该选我们这些为红桃做出过努力的人。我选大大哥当骑士。啊？哎，你为什么不选 baby 呢？ baby 刚才是骑士，而且走了红的。因为我相信他，我要测别人去没有说谎。然后王后我选，对，你这个是对的，先定一，对，定一个，然后选一个不确定的。你看，给他支招，黑桃给他支招，周深，你看，请国王、王后和骑士前往各自的房间。请国王抽取两张牌。好。请王后抽取两张牌。前往出牌间做出最初选择。骑士的选择是黑桃。请二位发言。我拿的是 Joker 和红桃，我留的是红桃。不可能，绝对没有红桃，就是一张黑桃和一张 Joker， 然后我打的那张。不可能，我绝对丢进去的是红桃，我还跟镜头确认过，真的。一张 Joker， 一张黑。一张 Joker， 一张黑，绝没撒谎。我留的绝对是红桃。没有红的，我留的真的是红桃。想脏我啊？不可能啊！不可能！根本就没有犹豫，我就丢了一张红桃。如果大家说的没错，我100%测出周深是黑，因为我抽到的是一张 Joker 和一张黑桃。所以你选的那张是 Joker 对不对？我选的是 Joker。我是觉得，因为首先除了红牌，其他人都是知道对方身份的。然后当自己当国王的时候，你是可以控出牌的。大大这个骑士是雨琦他自己点的，所以他完全可以点任何一个他非常信任的人去当骑士，所以他可以控牌。然后他们的对话，两个人一起来对我一个人，那当时我是没有办法去说清楚的。我真的丢的是一张是红桃在里面，我是一张周深，你都挂脸了。我真的是挂脸了。
的是红的，丢进去的。让我想起了九阴白骨爪那一天。周深，喝点奶，现在平静一下。我丢的真的是红糖在里面。但有一个问题是，他们两个不可能同时说出的牌这么接近吧？好，大家的讨论非常的激烈，但是因为现在棋子来到了检查站，所以这一局的国王与棋可以选择一位玩家对他所属的阵营进行查验。在国王选定一名玩家之后，我们会将该玩家的真实阵营牌去除，并将剩余的两个阵营牌交给国王，国王从中任意选择一张，就可以知道他不是哪个阵营。觉得你验一下陈哲远，查陈哲远吧。啊，我也觉得查陈哲远。如果查他不是黑，那他肯定就是 Joker。对啊，对，你明白我的意思吗？什么？为什么我是 Joker 啊？因为你刚才一直在问 Joker 的问题。这个黄的怎么走都会输哎、啊。不会啊，因为这个黄的最后会走到黑的这里。你就是国王吧？他一直担心黄的进不进。走到这儿，他再往这儿走，然后往左边绕一下，就到黑的那里去了。Joker， 好像自爆了。你一直在以 Joker 的思路在思考问题。请与其进行选择，你要查验的成员是谁？陈哲远。有请。他不是。Joker。不是 Joker。那我是红的吧？好人，我觉得他是好人。请各位玩家确认自己的身份。平民是最惨的，他连自己队友是谁都不知道，就是很孤立无援的一个状态。我们的棋局继续，接下来轮到国王的人选是沙格。请沙哥从其他成员中挑选你的王后和骑士。我的王后是范丞丞，我的骑士是马伯骞。啊，这就有意思了。请国王、王后和骑士前往各自的房间。我觉得我这把有点危险啊，我感觉。什么逻辑呢？他选我作为骑士，两种可能是他确切知道我是红色，但是倒也不一定，因为现在到最后一轮，如果不到最后这一排的话，其实这个都无所谓。请国王抽取两张牌。这也太邪了，这没啥可选的了。好，请王后抽取两张牌，选择一张牌投入出牌口，交给骑士。请骑士前往出牌间做出最终选择。这个是 Joker， 这个是骑士的选择是黑桃。我的天！气死了，真的气死了。你为什么选个黑色吗？我没得选，我一个黑桃，一个 Joker。没得选。那可以选 Joker 啊。你哪怕选 Joker 都好，现在离黑桃太近了。你可以选 Joker 啊。黑的马上赢了，你看。黑桃马上就要赢了。黑的马上赢了。来吧，先发个言吧。
说吧，我听听。我是一张黑桃，一张 Joker。你出的什么？你出的什么？黑桃，我只有黑桃跟 Joker。那沙哥出的什么呀？我两 Joker， 我两个都是 Joker。你看看，你两个都啥？对对，都是 Joker。那我没法弄。沙哥已经自暴自弃了。两个 Joker， 我两个 Joker。你说这命呢？救命！现在能不能验身份啊？现在是的，因为此刻棋子再次走到了检查站，所以这一局的国王沙哥可以挑选一名成员来查验他的阵营。我觉得验一下范丞丞，因为他是下一个带人进去的。对，你可以验一下范丞丞。如果你是好人，你就应该验范丞丞。可以呀，我带你验完你浪费。丞丞是最重要，必须验的。我验范丞丞。确定了啊？确定。因为他马上第一个下一个国王，他就基本明着带队了，你知道吗？他不是红，哎哎，不是黑就是 Joker 吧？丞丞脸都僵了。被这种方式露出来了，那我真的是这个游戏的漏洞啊！哎，阿布鲁卡塔西拉，所以知道谁，知道刚才谁撒谎了吗？他，你也都撒谎了，你们俩都不是红，走开，咱们走，至少都要抱一个，能不能把他们的这个，哎，刚刚强烈要求验范丞丞的是不是好人？就是啊，是不是好人？绝对是好人。范丞丞，你个小黑！请所有玩家查看自己的底牌。请四位底牌变成黑桃的玩家探出头来，确认对勾的身份。棋局继续，请国王选择王后和骑士。该我了吧？我是国王吧？你啊，黑现在已经进了，你先明着把你那几个队友带进去。咱现在就玩就明。你别选人了，我们会否决你的。否决是怎么？你现在可以用什么？他选谁的话，对不对？由于没有走到深色区域，所以还不能使用否决权。啊？再走一步就可以否决了。是的。那他就是带两个名队友。请从其他成员中挑选你的王后和骑士。我选白鹿。我做什么？骑士。想拉我下水。选晨哥吧。我。我就猜到了你选你晨哥。反对，虽然无效但也反对。请国王、王后和骑士前往各自的房间。怎么玩的？请国王抽取两张牌。我赌一把，我要弃这个，因为我想往前走一步。我往前走一步，再走一步就赢了。我这次可以让周克赢了，就这个。为什么要弃那张黑色的桃呢？就感觉我像周克，我不像黑的阵营，把晨哥的嫌疑给排一排，这样也可以脏白鹿。晨哥抽着个黑的就行。请王后抽取两张牌。两张黑。
牌变成黑桃的玩家探出头来确认朋友的身份。前往出牌间做出最终选择。我这个很难选。骑士的选择是鬼牌。不是，它是一张 Joker 一张黑牌，我要选黑色吗？黑色马上就要到了呀。选完黑色也要到了。是啊，我没得选，我一张 Joker 一张黑牌。你是什么？球哥，你是什么？两张黑。你两张黑，两张黑，两张王。我选哪个都不对呀、啊，离红的那么远。我发现他们不选红的了。谁说没选红？白鹿不也是你们认定的红色吗？他们没有认定我，我就是因为我的身份一直没有被他们认定，所以你才带我进去的。对呀、啊，验完你了以后，你也是 Joker 啊。我不是 Joker。那你为什么选呀、啊？因为灰色马上要到了，也不可能是红的。对。原来这就是范丞丞，原来这就是范丞丞的目的啊！他带我进去，他想污我。他想污你，结果你出了 Joker。对呀、啊，你不是明着让他污吗？所以我说我刚出来的时候，觉得我意识到我好像选错了，但是我选哪个都一样啊。你明白吗？哦，等一下，出牌要带一个人是不是？哇哇哇！你会加一个人。我不是 Joker， 我真不是 Joker。现在白鹿特别像以前的我，白鹿肯定是 Joker。由于本轮打出的方向牌是鬼牌，因此大王将会选择一位成员，将他的身份底牌转换成小王牌。但是两位被查验过阵营的成员范丞丞和陈哲远不能被转换底牌，转换成小王的玩家会知道大王是谁，但小王之间互相不认识。现在就请各位前往身后的隔间，再次确认自己的身份底牌。请大王选择一名玩家进行身份转换，请各位玩家再次确认身份。其实黑色赢面很大。今天你们是十一位红桃玩家，红桃八，有四个红桃玩家，他们的底牌已经变成了黑桃。大王将会选择一位成员转换成小王牌。现在大家都觉得我是坏的吧，给我的投票
80%-90% 的几率是会被大家投票取消的。我应该只能够继续维持我前面的设定，假装自己是红桃，但是去观察谁是小王，然后让黑桃继续相信我是黑桃。因为棋子已经进入到了深色区域，在接下来的每一局中，如果对国王挑选的这个组合的成员不认可的时候，你们就可以行使否决权，每人只有一次否决机会，两票及以上才有效。一旦这一局被否决之后，那么由这一局的国王来从否决你的人当中挑选一位成为下一局的国王。不好意思，我再问一下，就是那如果被选的新国王之后，这个新国王还可以再被否决吗？对，直到所有每个人的票用完了，不可以再否决为止。是的，还有一条规则要给大家补充，如果骑士拿到了两张牌，你觉得对你的阵营非常不利，你可以选择自我牺牲。哦，骑士可以自爆。一旦选择牺牲之后，将直接离开棋局，然后由这一轮的国王重新挑选一位骑士，重新开始摸牌出牌。骑士自爆的话，国王和皇后是不变的，对吧？不变的，对。现在轮到陈哲远当选这一局的国王，选择你的王后和骑士。这一轮超关键，选黑必死。所以黑桃肯定是会全部起来投他的，而且他只能在黑桃里选一个。所以说这个其实要多一点人否他才行。陈哲远只是不是黑吧，陈哲远不是黑，非红即周，他肯定周，他不是周。陈哲远他不是 Joker， 他用的是不是 Joker， 对，要么黑要么红，然后你现在踩他的话，那他肯定就是红。不是，我不知道他是什么，忘了他忘了。不是，刚才那一段过去挺久，我忘了他验的他是什么。陈哲远铁红了，被范丞丞踩红的不能再红了。陈哲红现在，红透半边天，满腔红，让我们掌声送给范丞丞送来的大火箭。什么东西啊？不是，我忘了验过他了，我忘了验的他是什么了。谢谢哥。哎呦，你说这一句比我说十句还管用。提醒大家一下，因为现在棋子已经走到了黑桃阵营的局点，而根据棋盘上的箭头指向，此刻的红桃和 Joker 阵营至少在此刻你们的立场应该是一致的。对，黑的再赢一把，黑的就赢了，所以就算选了一个 Joker 进来，他也不会选黑的出来，所以一定不能选黑的。骑士比较重要。我先说一下，我觉得刚刚被转换之前的绝对的红是哪几个？我、晨哥、马伯骞、宋雨琦、大大跟 baby 之中要选一个红出来，比较相信大大。现在我选一个王后是雨琦，骑士是马伯骞。我的想法是，就算马伯骞被 Joker 转化了，他也不可能投一个黑的出来。 Joker 如果这局投了黑球， Joker 也输了。你为什么不选他做骑士啊？我他绝对是明红。那你来当王后，哎，与其当骑士，与其当骑士，我反对，我反对，因为我想当国王，我管你们选谁呢，我不在乎，因为我想当国王。只要你把张大大和与其换一下身份，我就不反对。我要张大大当骑士。我同意你是红，因为我是最高身份。沙哥还有可能是红呢，他从头黑到尾，你说他是红的，你换不换？不换。所以这时候红的要举，这样他可以选那个红的。我投票，我投票。对于这一局的国王陈哲远的选择，
你们是否要行使否决权？要行使否决权的成员，三二一之后举起手中的权杖，两票就可以使否决生效。三、二、一，三票否决生效。现在请陈哲远从行使否决权的范丞丞、沙溢和李晨当中挑选一位新的国王。陈哥，你糊涂啊，他俩铁黑。沙哥这演技真的当真佩服。目前为止有三人行使了否决权，从此你们三位不再具备否决权。啊，棍儿没了，棍儿啊，没有支撑我的精神支柱了。这，哎，这算不算权杖啊？你说，我不知道。哎，这是权力，权力。接下来，请新的国王李晨挑选你的王后和骑士。张大大当骑士。陈哲远当王后。来，我们对于这个组合大家是否认可？三、二、一，好，组合生效。赢下这一局，加油啊！请国王、王后和骑士前往各自的房间。为什么抢劫？他应该是两张黑吧？不是黑就是 Joker 呗。两张红包，请骑士前往出牌间做出最终选择。哇，这历史上最久的一次。骑士的选择是红桃。吓死我了，一张红一张 Joker， 我选了红 Joker。 对，一张红一张 Joker， 我选了红，一张红一张 Joker Joker。 不可能，什么东西？你插的什么牌？我进去之后我直接抽到两张红的，我还想问大家，抽过红这么难吗？我也两张红牌。我也两张红牌。我没有骗人，一张 Joker 一张红。大大没有必要撒谎，因为大大选择的就是红。大大肯定是红，他肯定是红。这是我等待我做骑士这么久最久的一次。你两张红色有什么好选？你肯定很快就选完了。那么陈哥你在犹豫什么？你可以告诉大家。提醒大家一下，你们要看一下现在棋子所在的格子上的箭头。骑士打出的是黑桃牌或者是 Joker 牌，
棋子的最后一步都会走向黑桃阵营，只有打出红桃牌，我们的棋局才会继续。按照我们的规则，在陈哲远这里被否决之后，轮到周深当选为这一轮的国王。现在请周深从成员当中挑选你的王后和骑士。现在是陈哥、哲远和大大，我不能选对吧？是的。其实就三个非常红的人，我没办法选。你老问不能选的，这儿有现成的。我想选就是目前我心中觉得最是红桃的。你真的相信我？我真的红，我最红。我从头到尾有黑过吗？我红，我是红。你信我，你听我分析。你信我，我真的红。我真的红，我最红。我自爆了，我是二饼，玩吧。陈姐你自己选吧，你不要听别人了，你自己选。别选黑就行。请周深进行选择。大家都觉得我是坏的吧，所以我的投票90%的几率是会被大家投票取消的，我应该只能够继续维持我前面的设定，假装自己是红桃，然后让黑桃继续相信我是黑桃，所以我的投票会被大家投票取消的，然后让黑桃继续相信我是黑桃。凯哥，凯哥，骑士是凯哥，王后是玉琪，我要反对了。好，那接下来手中依然有权杖的成员可以决定是否进行否决。我反对。好，两位否决，否决生效。刚才那个局面，如果有个坏人，他能再举一下权杖，是不是会更好呢？骑士呢？骑士他同伙呢？小黑着急了，小黑，不骑。现在请周深从这两位否决你的成员当中挑选一位新的国王。我有个好的提议，就是现在在场马伯骞是不是红，大家都认可？我不是特别认可，我认可，说不认可的都不是红。你认可我就。啊，我认可的人就不是红了。小马啊，哥也把你害了。我不说话了。马伯骞最好，因为他没有争议。现在马伯骞，现在请马伯骞从成员当中挑选两位成为王后和骑士。骑士的话我选 baby 姐，王后其实无所谓。你真无所谓的话你选我。真无所谓，王后你俩二号控场，我一坏让我进去待会儿，我在外面待的实在是烦。我觉得王后从他们两张选一个就好了。但是他不会选我，我现在就是被怀疑是 Joker， 但是Joker 也没有关系。Joker 他们也不会走黑的呀，所以那 OK， 我没问题。我觉得王后那就是白姐。好，手中依然有权杖的成员可以决定是否进行否决。好，组合生效。OK， 请国王、王后和骑士前往各自的房间。来吧。OK。哎，我抽牌好紧张啊。
请骑士前往出牌间做出最终选择。骑士的选择是红桃。红桃。Yes， 我是巧。一打开两张都是红桃，哇，这个知道多吓人！你知道我另外一张什么吗？什么 ？Oh my god！ 我当时心跳，我这是，哇！我跟你说，今天晚上如果那 Joker 赢了咱们剩余的这么多人，你们晚上都得做噩梦，多难受啊！这。现在。棋子已经走到了最关键的一格，下面这一步将决定究竟今天是哪一方阵营获胜。按照我们之前的顺位，接下来轮到张大大成为国王。现在请张大大挑选你的王后和骑士。你要是不信我，你选我当皇后也行。我不给你选择，你不相信我，但是我保你个红。可以啊，他当皇后，我当骑士。我选王后宋雨琦。骑士陈哲远。这把肯定会被否掉的，因为凯哥手里的否决还没用，周深手里的否决也没用。我们也要举，我们举我们才能保啊，因为我们在选择范围之内啊。不用保，他们下面如果我们还不同意，我们俩举就行了。好 ，OK， 好好，明白。张大大已经选择了两位，目前场上还有六个权杖。接下来请成员来表态，你们是否行使否决权？三。二一，哎，三个，四个，四票，否决权生效，所以这个组合被否决，说明这个选择是对的。两个坏的进来反对了。接下来，请张大大从四位行使否决权的成员当中挑选一位新的国王。我还是选择相信我的。直觉，好朋友。然后如果他骗了我，我也认了。我选 baby 当国王。等我。好，新当选的国王是 baby。现在请 baby 来挑选你的王后和骑士。张大大是我最相信的，那我就选他做我的骑士。什么？张大大骑士。他选 baby 选张大大。陈哲远应该是 OK 的吧？哲远，选哲远。我选你。骑士吗？他是骑士，你是王后。现在我们场上只有最后的两根权杖，也就是说，这是最后一次可以否决的机会。Baby 姐有问题。为什么？他们里面肯定有鬼，我告诉你，肯定有鬼。为什么他选了 baby 再选张大大？为什么呀？他当骑士怎么了？他当骑士怎么了？哲远哥，如果你信我，你就举。你们三个上去吧，就这样了，一把就这样了。我觉得你不要举了，不行，真的不行。我的天哪，哲远，你看他最后机会，他在拉票了。你真的信我？宋雨琦把票留下来，对，宋雨琦是真的留到最后一轮。这是最后一轮了，我留我是要留红的。我觉得宋雨琦很有可能是 Joker， 我们现在都觉得他是 Joker。我真的是红的，我赌了。你不要再受他们忽悠了，我从头到尾我都没有欺骗过你，就不要再纠结了，真的。这样，咱把棋到了最开始，再重新玩一把，行吗？所以别藏了。目前手中还有权杖的是雨琦和陈哲远，你们是否行使否决权？为什么他选了 baby 再选张大大？为什么呀？否决生效。真的是，我觉得听天由命吧。哎呀，
我先说一下，我觉得绝对的红是哪几个？我、马伯骞、宋雨琦，然后大大跟 baby 之中要选一个红出来，但是比较相信大大现在。不，你为什么？你为什么？因为我觉得 baby 姐是坏的。哎，我怎么就是坏的了呢？我每一次都那么做好，为什么你会觉得我是坏的呢？因为白鹿也是坏的，他一直在帮你说话。如果你觉得是这。没关系，今天晚上红了输了咱们再把这一季重录一遍。时光倒回，接下来请 baby 从两位否决的成员当中挑选一位成为新的国王。我只能选陈哲远。陈哲远当选新的国王。现在请陈哲远挑选你的王后和骑士，这也是最后一次选择。选大哥当骑士。我能相信你，你听发言，听逻辑，看我的眼睛。陈哲远，就他是骑士，我就选他是骑士。哲远，我一定是好的。那我这个王后选宋雨琦是可以的吗？你可以选我，我宁可你选陈哥。宋雨琦，如果他是坏的，那又怎么样？我自爆，我是好的，我自爆。你直接选我那张牌就可以了呀。我就跟你说，红的今晚不可能输。我有种不祥的预感。天哪，好紧张啊！马上就到了我自证清白的时刻，万圣节，你给我等着！居然说我是 Joker。请国王抽取两张牌。完了！请王后抽取两张牌。I see it all before me. My past are restless wonder. 完了。My days and nights of torment. A world of. 我就跟你说，红的今晚不可能输。The bonds of retribution. 你一定不能是坏的。I laid so carefully. I cannot shed my pain. So easy.现在这场棋局已经走到了最终决胜的关键位置，最后一步棋子的走向直接决定了哪一阵营能够获胜。接下来我们就揭晓骑士做出的最后选择。哦，我觉得这里值得站起来。骑士放弃选择，他爆了，他爆了，我选择自我牺牲。他们肯定在做节目效果。我抽到了两张黑的，我也是两张黑，你们肯定做节就抽掉了。我不可能抽两张黑，我们俩全是。大家把牌拿出来当面抽，你们一张一张翻，看我们做不做。不可能，我相信姚导，我跟姚导说过了，绝对别那么弄。翻成了，我相信姚导的人品，他不会这样的。我反正抽过两张黑，有的时候他就是会有一些巧合。你投的是黑的是吧？我两张黑，我投什么呀？我觉得这就是这个像我们的就是小的生活命运一样，有很多意想不到的地方，但是好像又顺理成章，但一切交给这个如同命运般的棋局吧。我觉得也是我们这一期为什么用扑克牌和棋局来做主题，因为其实人生无论
多好的牌有可能都会打烂，多烂的牌也能打好，不到最后一步千万千万不要放弃，给自己加加油。这一局的国王依然是陈哲远，王后依然是雨琦，接下来就请哲远从剩余的成员当中挑选一位骑士。哲远你再想一想。马伯骞啊。哲远你再想一想吧。可以让你想的都有问题，快进去吧。这个是老 Joker， 快进去，这么顺着他，快进去。妈呀，哲远你的判断是对的。我不知道他投什么，但我这一局一定要投一个红出来。你这肯定好不好？请国王、王后和骑士前往各自的房间。这么开心、啊？你进去看吧。这两位如果是 Joker， 真的今天晚上就是说我推荐他们少。四黑四黑黑黑，明了一个。明白无所谓了，反正他现在也挑一个人进去，那把你们都挑了，你们都黑，那没人就我了呗。对吧？还需要两轮四黑？黑黑黑。马伯骞不可能是坏的，宋雨琦同学。请国王抽取两张牌。That's life. That's life. That's what all the people say. You're riding high in April. 请王后抽取两张牌。Down in May. But I know I'm gonna change that tune. When I'm back on top, back on top in June. I said that's life.But if there's nothing shaken, come this here July. 现在这场棋局已经走到了最终决胜的关键位置，最后一步棋子的走向直接决定了哪一阵营能够获胜。接下来我们就揭晓骑士做出的最后选择。好紧张啊！现在这场棋局已经走到了最终决胜的关键位置，最后一步棋子的走向直接决定了哪一阵营能够获胜。接下来我们就揭晓骑士做出的最后选择。好紧张啊！红桃 yes, 恭喜 yes, 红桃玩家获胜 yes, 这波帅，这波真可以。还有红的是谁啊？我红的呀。那另外一个Joker是请进，请你查看你的邀请函。哇，我是 Joker。现在你就可以选择一个人作为自己的帮手。那我要不选张大妈？我的胜利牌就是那个呀，就是我看的。拿出来看嘛。我的妈！这是什么？这是什么？我选的你哦。你是我们是第三身份啊！我要下车。你已经跑不走了。
师傅，师傅放我出去。I am the Joker。我真的就是。一整个开心。一整个开心。我觉得马伯骞跟张大大是好人阵营，跟我一样。王后张大大，然后骑士 baby 姐。baby 姐，这几轮的发言没一直没有让我有任何的疑问。我还是选择相信我的好朋友，然后如果他骗了我，我也认了。我选 baby 当国王。等我，张大大是我最相信的，那我就选他做我的骑士。陈哲远应该是 OK 的吧？哲远，选哲远。选你。骑士吗？他是骑士，你是王后。我要是导演组，嘉宾里面肯定有。我觉得大大真的太像周凯，大大跟 baby， 就是他们俩可以把我们几个人玩死了。不好意思，哥，尽力尽力了，尽力了，哥，尽力了。你是什么身份 ？Joker。我们已经很厉害了，我们都要去拿奥斯卡了。你是一直被他们两个夹在中间忽悠来忽悠去，所以我没有办法相信你。虽然没有赢，但是为了奥斯卡我很开心。我真的好相信你俩，我真的太习惯就好。天哪，我一晚上在被坏人拉下水，被好人怀疑是 Joker， 我一左一右做了两个坏蛋，我被骗了一个晚上。马伯骞第一把就选中了大 Joker 和小 Joker， 第一把就把他们救出来了。这就是本节目和给你开的一个 Joker， 从头相信到尾。马伯骞，别回想，回想就会觉得自己好蠢，真的不要想了。我，以后再不。恭喜场上的五位红桃玩家，恭喜马伯骞、宋琦、白鹿、沙溢、陈哲远。什么？被冤枉了一天，最后还赢了。永远没有人相信你。傻哥就是在瞎搞，你看都结束了，我的队友都不知道我。什么？永远没有人相信，我说什么都屏蔽，都没人听。但是这种游戏就是好人会受委屈，坏人又担惊受怕。恭喜我们的红桃玩家获胜，钻石会兑换成由 MC 为大家提供的。黄金豆子。哇！你怎么每次玩这游戏都赢啊？对啊，真的耶！无论是好人还是坏人，哇！这个好漂亮，真的是金啊！哦，这好漂亮。